美国居然没有房产证，那怎么证明房产是我的呢？怎么保证不会出现一房多卖的现象？今天呢，这个视频就来告诉你关于美国房产所有权的三个重要问题。大家好，我是地产世界陈森迪，一位拥有20多年房产置业经验的加州地产商，带你美国买房省心又省钱。在美国买房不像中国那样有个房产证的红本本，而是只会收到一张看起来非常简陋的复印件，这个就是地契了。严格来说，在美国你买的并不是房产，而是房产下面的土地。美国的土地呢为永久产权，权利涵盖地表、地下，包含矿产和地上空间，政府不能够直接征用，也不能够间接的侵害其利益。所以呢，在美国只有地契，没有房产证。那么怎么证明房产是我的呢？在美国，房产过户的时候，买卖双方会签署一个产权转让文件，卖方会签一份地给新的屋主，然后呢，第三托管公司 escrow 负责让产权保险公司将地的和公证文件去 recording office 进行登记，登记完这个房产就属于你的了。这时候呢，如果前业主想要再卖给别人，这是不会成功的，因为他们无法登记。所以这个流程可以有效的避免一房多卖的情况。那我之后还是不放心，想要查看确认房产已经在我的名下了，或者呢我的地契丢了，那怎么办呢？其实有三个简单的方法。方法一，你可以直接去康迪登记处付费查询。方法二，找产权公司，他们给你重新 copy 一份。方法三，你可以去房产所在的康迪官网查询，直接输入一个地址即可，你查到这个房产的业主是谁。所以呢，丢了不怕，也不需要拒捕，因为美国政府都保留完整的房产土地所有权的登记。一般来说，在政府部门进行注册登记以后，2到4周便可完成登记备案。你要出售这个房产时呢，也没有人要看你手中的文件，买卖双方多以政府官网公布的资料为准。总之呢，你是喜欢有房产证藏在家里安心呢，还是觉得美国人将信息登记在政府来得更方便省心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我是地产世界陈森迪，我们下期再见。